一开始先请常委介绍一下简单的一些榫接内容。那我们操作的话是以那个简易的时钟制作。那如果有兴趣的同仁，大家可以就是一起参与。本来今天我是要按表操课的，但是说真的，榫接的话要做出成品来，真的不够。啊，榫接其实很简单，大家家里有没有插头？没有插头的举手。就跟插头差不多，就是有洞，然后插进去，然后它刚好密。那